可以啊，感觉没什么电这个。然后把胶水倒到这个盒子里面，倒的时候不要倒的完全倒满，倒到这个2/3就可以了。这边也是倒胶水进去，调好这个电机材料的厚薄，调好高度，调好了以后把这个锁死它。这个面就有上了有胶，多过几次。那么这边呢，它是可以过单边的。如果是一块料，它直接过一点点，那么就是可以这边过单边的。